谁能告诉我这下雨天适合干啥 ？Hello， 朋友们，中午好。来看看我们昨天晚上露营的环境。再往前面走就是他们的安多县城，县城好像是在那个位置。今天一天我们哪也没去啊，一直就在车里面窝着。你说这鬼天气，你说我咋出门嘛？你不过你别说啊，这几个鸟儿还飞得挺开心的，你看。这是海鸥吗？让我们放大一点看看。没办法，这段视频手机拍的，手机加了个镜头拍的。呀，你的小伙伴也飞走了。满山遍野都是牦牛啊，效果是有点模糊啊，但是没办法。你们现在看到这个目测可能有5公里远，肉眼我只能看到一些黑点点。这是放最大了，放最大就不行了，设备有限啊，没办法。所以说今天一天我们也没充上什么电，昨天晚上过来是61，到现在为止62。没办法，碰到都是这么经典的天气嘛。之前还有另一块电池，现在另一块电池一样也没电了。然后再翻那个叫什么参数，翻那个唐古拉参数用完了。